这样一个情况下，这个美国政府的态度，特别是特朗普总统态度哈，对于中国的态度和前期那是完全不一样的。这样一个大转弯，它的背后的原因究竟是什么？我们知道，你这个批评中国政府也好，指责中国政府隐瞒数据也好，对于美国的疫情呢是没有帮助的，对美国的失业呢也没有帮助。但是为什么这个整个这个特朗普的政府？突然间有这么大的一个这个动作，那这和这个他的这个11月份的总统大选，或者这个他对未来美中关系的考虑是个什么样的情况？唐先生能不能帮助我们分析一下？您说到这个观察的这个现象，我估计可能很多人都会觉得不解，特别是川普总统在疫情的早期，也就是说中国疫情的高峰期和在疫情在美国发展起来以后，他的多次的表态，对中国的这个疫情的这个表态呢，就反差太大。他一开始的时候觉得这个习近平做了一个很好的工作，中国做得很不错。等等等等，他一开始的时候对疫情的一些判断呢，也是和现在完全不一样。他觉得美国这个是应该很容易应付。那所以呢，我觉得他这里面有一些的背景，或者说是有些考量，我觉得应该大家可以去考虑它，然后来理解这件事情这样的一个变化。那么一个变化呢，就是在中国的疫情的早期，一个非常大的背景就是当时川普为什么对华看上去比较友好。他经常表扬中国或者怎么样，是因为刚刚签署这个中美贸易的第一阶段的这个所谓的协定，而这个协定在当时被视为川普总统在这些年里面，不敢说是超过，但至少是仅次于他的这个所谓改这个税表的这个税率的这样的国内的税改。和这个呢，是他的这两个非常重要的这个经济上的成就，因为川普总统在16年上台的时候，主要是靠着这个让美国再次强大，其中就包括同中国的贸易，把中美贸易逆差减少，然后呢，让美国工作回来等等等等。那么这个呢，大家原来在18年、19年都担心中美贸易战会持续下去，所以呢，在当时。他签了这个协议以后呢，他是情绪是很高涨，希望能够，所以在早期和习近平的几次通话过程中，他也在谈，当时的问题摆在他们两个之间的面前的问题呢，是中国当时在这个属于 lockdown 的这个阶段，所以可能中国国内的需求有很大的问题，有人担心中国可能买不了那么多的这个包括大豆啊，包括这个石油啊等等。那所以呢，当时川普是需要中国确认这些方面。那事情呢，很快就发生了转变。这个转变呢，就是说，那由于疫情的发展，所谓中美贸易协定的这个所谓积极性的东西呢，马上在人们的这个思想过程中，或者是考虑的范畴中，也慢慢的淡薄了。现在很少还有人在提及这个贸易战。或者说会觉得这个贸易战第一阶段这个协议有多好，因为还很难能够一直站在这个头条。现在大家都关心的是疫情，那在这个疫情这个领域呢，所以这个川普他的或者说他川普这个政府的这个思维呢就转向了，转到了这个疫情方面。疫情方面呢，那有很多个考量，一个考量呢，我觉得对他们来讲也是一个在不断的，他们也会比较的这个沮丧。然后有点失望，对美国的力量，特别是他们自己，会觉得自己本来是一个非常能干的总统，就基本上是无所不能的一个总统。但是呢，在这个病毒面前，他并没有显示出来比任何这些政府，并没有显示出来比任何一个国家的政府更有力，或者更有效的在同这个疫情做斗争。那么，如果我们仔细看这个。数据的对比，那美国的这个医疗 healthcare 的这个人均的这个投入是高于像德国、英国他们这些其他的西欧发达国家大概将近有2倍，但是从这个死亡率啊等等方面，它是比西欧像英国、法国、意大利、西班牙这些国家能要好一些，但比德国是要差的很多，
比德国呀、土耳其啊、等等这些国家要差。所以呢，这里面有很大的一些会让这些人呢会觉得其实有点的这个，我觉得是一种沮丧，就是 frustration 在里面。那在这个时候呢，他就是得希望能够人在这个时候呢都得有一个发泄的口。中国就很自然地成为了这样的一个发泄的口。那他首先呢，这个问题在他们的看来呢，不管怎么样，这个都是中国的来的，就是说，且不说这个病毒是从哪来，但是这个问题它是从，所以呢，就会有不断的人有不断的说法，包括从病毒的起源说，包括是一开始的中国处理不当论等等等等。所以呢，他们有在这个处理疫情过程之中，他们有这个甩锅的这个需求。那从长远来看，特别是在前一个星期、2个星期左右的时候，大家发现这个问题呢已经形成了一种潮流。也就是说，美国不仅是这执政者在想说中国的坏话，而实际上绝大多数人对中国的这个好感也在迅速下降，而这个贬低中国和中国对抗或者对中国开始进行强硬，那么已经成为好像老百姓都喜闻乐见的事情。这一下，使得反对中国或者是压制中国这块呢，就成为了一个大选的一个非常重要的因素。那么一旦成为这样一个因素以后呢，这个问题呢就变成了一个全政府上下的一个问题。所以呢，你就看在政府的各个层级，大家都是在不断的找这个理由，想把这件事情呢，如果让在选举的时候，老百姓能够想到的更多的是中国做出了哪些不对的事情，致使我们经历这一次疫情的这个这么大的灾难。那他当然某种程度上至少能够让对 Trump 这届政府做有了哪些的失误，导致了这个国家，或者是对他的本地的这个政治家或者怎么怎么样。所以呢，我觉得这个呢，他有着一个历史的一个线索，就是说。Trump 本人，您刚才提到的说是为什么这届政府有这么大的转变？这个转变呢，实际上是因为一开始对这个疫情这个情况，他一开始的心情是你有难我没有，但是我们俩关系还要好。那实际上我觉得这些事情都已经发生了很大的变化，这也就是为什么中国它在这个反应的过程中也是有一个很大的。对，正如你说的，实际上这个疫情呢，武汉疫情在中国大陆拥有14亿人口这样一个国家呢，那这当时呢，被因为实际上来讲呢，你整个这个旅行都被限制了，对吧？这个包括这个美国的一些这个领馆呢，都这这就是停止办公了。那实际上这种这个限令呢，没什么太大的意义。但是有一点，有这样的举措呢，可以让美国的选民哈感到心里很舒服。你看，这个不要让移民抢我们的工作，在疫情的情况下，这是一个。另外呢，这个就是说，这个他的竞选对手拜登，那有个这个不大不小的所谓的这个性丑闻，20多年前的事儿，到现在呢，拜登也没机会说话，因为现在整个媒体呢都是。
也还是消除不了，最多呢，所谓凝聚个民心。但是到11月大选的时候，经济上不去，这种民心呢，我估计也不会这个支撑很久。我觉得这个考虑到其实这个考虑可能有点过于强调这个选民的所谓的理性投票。那么是这样的，就是的确他做这些事情不见得能够让这个把真的什么工作找回来，或者经济搞上去，或者疫情能够解决，这些都是不可能的事情，所有人都知道。但是人的心理是很重要的。那么，实际上，我们以前的时候经常会发现，在美国的选举过程中，最终决定胜负的很多东西，并不是一个党派或者是一个候选人提出的，他所的这个所谓的经济的主张是最终决定性的因素。那比方说，在上一次，Trump 本身他把工作拿到美国来减税啊等等的，他是有一些很大的一个东西。那么现在，如实际上选民最后，只会是在他投票的那一两天，或者说一周，他在他的脑子里面最关键的这些问题，会是他决定的因素。因为大家不要忘记，虽然我们会觉得美国这个总统对美国的生活或者说是政府的运作，或者是对，但是非常对这个世界来讲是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但是对于普通老百姓来讲，这个美国的权力是一个分散的结构。美国可以有一个比较差的总统，但是美国的这个生活也不见得就会一定会很好。一个强有力的、非常能干的总统，也不见得这个经济就一定会很好。所以呢，这些呢，大家都是在过去的历史中都看到。那包括像奥巴马是一个人人都爱的总统，但是他的这个在经济上的这个成就呢，也不见得是大家都认可。所以呢，我不觉得就是说，这些东西对于疫情，防护或者说是事后的这个复工复产这块有太大的帮助，就政府这么去做就是不太聪明的啊。大家包括这个移民也没有什么，也没有什么意义，有很多很多的东西。那最关键的呢，就是他们要对于 Trump 来讲，希望能够把这些讨论能够一直放到人们的这个心里，能够成为人们决定自己投票方向的一个主要，所以 Trump 他们一直在不光是在打中打中国，在骂中国，可另外一方面，他还是想把 Biden 的和中国牵上线，在不断的说他最终的一个想说的呢，就是中国是我们的头号敌人，中国是不值得信任，不可以去进行友好，而 Biden 呢，他所希望的就是中美的友好。要出卖你的工作，要向中国这个低头，所以他如果能够把这两件事情做到，就是一，说明中国是一个邪恶的，对美国是有害的，是美国人灾难的来源。他只要让人民相信了这个，他刚才说的这两步走就已经完成了一大步。他只需要向大家说明，拜登上台以后恐怕他会跟中国搞好关系，他会让在中国的工作永远的留在那里，甚至更多的工作会流向中国，等等等等。他只要让人们相信这个，就会有很多人的票到他的手里。所以我觉得就是说，这个的逻辑是很清楚。所以我不觉得就是说，你这个东西对于他的政治经济有什么帮助？他的帮助应该是就在这里。那我们看一下这个中国政府的态度，因为，从目前看到11月份大选之前，恐怕美国政府对中国也就是这个态度了，反正无非就是说疫情嘛，的这个数字隐瞒了，然后这个病毒的源头了等等，我估计一直可能这样一种这个指责也好，攻击也好，会持续到这个11月份。那现在呢，中国政府对于美国这样一个态度，除了这个中国的这个几位发言人，有的时候针对哈特朗普也好，蓬佩奥也好，当前那些言论呢给予驳斥反击。另外就是中国的这个主要媒体，发表社论也好，报道也好。但我注意到呢，这个应该是昨天吧，
这个中国驻美国大使崔天凯应该是在《华盛顿邮报》发表了一篇文章。那这篇文章的基调呢，还是比较平和的。当然了，在文章当中呢，对于这个美国政府对于中国最近一段时间的一些指责，这个应该说有理有据的，给予了这个驳斥啊。比如说，就是要求中国赔偿的问题。那么，这个呢，SARS 不是 SARS，就是说这个艾滋病，大家都知道，应该从美国传出去的。另外呢，就是2009年那个 H1N1 啊，这个流感呢，也是从美国传出去的。那这个时候也没人让就是说来提出这个向美国索赔。反正总之吧，这个就是说，中国政府对于美国目前的态度，现在我觉得呢，这大的方向呢，还是要维持一下这个中美关系的这个发展。但是呢，对于一些具体的一些事情呢，这个一直在给予反击和驳斥，但是没有看到中国的最高领导人或者最高层面上在中美关系这个问题上表态。你怎么看待这个？我觉得这个他在中国的这个外交处理这个问题上哈，我觉得有值得肯定。我觉得值得肯定就是您刚才提到，就是在最高层的这个上面，似乎还能够开这个火力，好，就是感觉到现在没有开始有这个火力的问题。为什么咱们的这个国家主席没有出来，就是义正言辞的给予反驳，对吧？等等等等。我觉得有一个很重要的原因呢，就是中美之间，的沟通和交流，现在目前是有很大障碍。那么大家如果关心的话，会知道，在有可能有快十几二十年了，都有中国所谓的战略级的，从克林顿时期都有一个战略级的这个对话。那么在克林顿之前，一直以来，就算是这个美中双方官方关系紧张的时候，这个总统身边的人都有和中国有比较密切来往。那像六四之后，斯考特和福特曾经就有访了，就是说，中美之间当时在美国有一批的中国通，在替这个美国在出谋划策以及传递信息。那中国那方面呢，也会有很多的这个所谓的美国通。等于是在这个政府。现在呢，这个所谓的战略对话，也有战略对话，以前是分成这个外长、财长和国防的部长三个方面的人，就是一个战略对话。这些呢，都是在 Trump 时期呢就已经停掉。所以，中美之间除了首脑之间的这个所谓这个绳儿还没割断，其他的基本上是断了。这是一个很重要的一根绳，如果再翻了脸回来，而且特别要考虑到川普是一个很在乎个人面子的人，那对于我们的这个中国的这个所谓中国的这个国家主席来讲呢，也是不合适做这种翻手，就是反正就是颠三倒四，或者说是这个经常反转的这样的一种。等于这个不符合中国领导人的一贯的风格，所以我觉得在这方面是值得肯定的。中国领导人没有出来对此进行，就是说加入到这个双方，我们把它说是骂战也好呀，或者说是一个是挑衅，一个是反驳啊，都可以。这是我觉得是值得肯定的一方面。那么不光是这个最高领导人，包括比较高的这个像王毅啊，包括这些杨洁篪啊，这些负责外交和包括和中美贸易很相关的，像刘鹤啊这些人，他们都没有，王岐山等等等等，包括李克强，他们这些人都没有在，就是外交的高层并没有加入进来。现在中国加入进来的呢，主要是两批人，一批是媒体人，一批呢是外交官。那么我觉得在这个时候呢，其实需要考虑的就是，在媒体战或者说这种外交战之中，是否是以己之道还人，以人之道还人之身，就是等于就是说你干什么我就干什么。那么在这一方面呢，我觉得中国这一个疫情期间的，至少在整个这个里面的处理呢，我觉得还是有一些瑕疵，特别是在早期，在3月中旬的时候，
中国的外交部的发言人，说这个病毒是不是从美国的实验室里传出来的？那么这个呢，本身我觉得他是想学这种所谓美国的政客，或者说美国政府的发言人这种说话叫做不靠谱。哎，反正 Twitter 嘛，他就发了一个。但是呢，这个是非常不符合中国人的习惯。首先，中国至始至终说话是首先是谨慎，第二呢有所保留，对吧？那所以我觉得这个呢，那之后也可以看得到，在宣传部门宣传这方面，就是说，包括这个媒体，中国的媒体也就是因为这个疫情本身呢，也是给人带来了很多的这样的一种情绪上的这个很情绪化，大家都很情绪化。那么，对于西方的这样的一种特别是美国像 Pompeo 这样的人的这样的一种无端的指责，那大家的这种愤慨是也是可以理解。所以呢，我觉得，总体来讲是美国在主动，中国是在被动的，当然也会有一些这种反弹。那么，我觉得一个比较好的处理呢，就是得大家都得知道到什么时候是一个度，对吧？这个，双方。老百姓对对方的好感都是在下降，对吧？什么时候双方才能够有一个信心，就是说你总统你还能够把握大局？然后呢，这是一个很大的一个问题，就是说现在目前好像看上去是双方元首在把握着大局，对，万这一个，等到这个形势不由人的时候，这个元首或者是最高首脑外交是否还能够控制住中美关系的大局？这个呢，就是很不好说，所以我觉得，我们会时常会看到双方会做一些调整，所以可能没过几天，这些都会有一些变化。那下一步呢是这样，就是说这个特朗普呢。已经表态了，就是意思他对这个中国呢还是有很多办法的，因为这个很多人一方面呢有些舆论啊，要中国赔偿，当然了，这个有些议员呢还要提出对中国一些制裁，那特朗普就说呢可能关税啊，要这个要再增加关税，就是说我们看到中美关系现在除了这个所谓的口水战以外，那么从美国这方面他能采取什么样的行动？这是一个，另外呢，就是说这个，因为这个，今天呢有一则消息说，这个美国的这个战斧是巡航导弹，所要往这个布置在这个亚太地区。那这里边有一个，就是说，原因，当然了，这也是可能台湾媒体放出来，就是说这个，因为所谓的蔡英文520要就职嘛，好像最近这个美国呢对这个台湾的问题呢。挺热衷于要支持这个加入世卫等等，当然这些东西呢都是在美中关系之下的一些这个动作了。就是说，你认为这个下一步美中关系方面，美国有一些什么样的这个具体行动？首先要肯定一下，所谓中美关系中间很多的这个问题啊，不是因为这段时间的口水战之后才打起来的。这个可能在过去的一段时间，在此之前，大家的注意力一直都在这个所谓的贸易战上，而没有看到实际上中美关系的恶化是比较全面的。而在这个川普执政时期，那这个全面呢，体现在很多方面。那从台湾问题上，从一开始的时候就有好几个涉台的这个法案的通过。那么，实际上在 Trump 还没有当上总统的时候，他作为这个当选的候选人，他就接了这个蔡英文的电话，等等等等，这些说台湾问题在中美关系中间凸显成了一个更严重的问题。这个是这个这一届政府始终所贯穿的一件事情。那我觉得呢，对于台湾的一些人，如果抱有幻想的话，他应该想一想，如果真的会有那么大的支持，对他们无限度的支持的话，为什么川普都已经当了3年，现在还只是在想办法帮他们进这个 WHO，对吧？所以就说这个问题是一个老问题，就不是这一次才发生的问题。包括在贸易谈判的这个过程之中，或者不谈判的时候，谈判破裂的时候，都是有这个台湾问题。那么在此之前的时候，香港问题也是很明显的问题。现在可能很多人，有的时候香港问题还会跳出来，但是因为这个所谓的这个示威这块，或者是这种港独的这些运动啊什么之类的，现在有点相对说来比较低调。但是
这件问题在中美关系中间一直也是，就是自打特朗普上台以后，香港开始做这件事情，它也一直是这样。那么还有新疆的所谓的人权问题，这个也并不说，这个也是在这段时间。所以呢，我觉得总体来讲，中美关系首先呢是在 Trump 执政时期呢，这个压舱石是有所动摇。Trump 之前，中美关系是中美的贸易关系是仅次于美加这个贸易关系，也就是说是第二位，是非常大。而在 Trump 3年之后，中美的贸易现在已经在美国的对外贸易过程中排成第三，也就是美加和美国和墨西哥的贸易排在中美贸易的前面，也就是说中美关系的这个贸易关系，也就是说我们中国人常说的所谓中美关系的压舱石不够重，这是第一。第二呢，就是中美的很多过去的合作的领域呢，这个没有合作的必要了。那么包括国际经济合作，就全球化这方面，美国本来就是想退群。包括在全球气候变化这方面，对吧？巴黎协定这一棒，那么美国反正也想退。还有呢，在国际安全的几个热点问题，包括中东、叙利亚、伊朗、北朝鲜，这就朝鲜这些问题，所有的这些问题上呢，美国呢都表现出来，第一呢，它并不需要你中国的这种合作，中美的合作，或者说中美在这些问题上原来是合作的，包括像气候问题。原来是合作，但是现在呢，正好是代表着两个非常不同的观念，所以呢，中美过去的很多的合作领域已经不在，还有一个就是不在的，就是这个中美的这个在恐怖、国际反恐方面的这个合作，所以呢，中美之间的合作的促进因素在迅速的减少，这里面有美国自己政策发生变化的原因。也有这个国际形势发生变化的原因，而这个中美的这个双方引起冲突的因素在迅速的增加，特别是这个中国在国际影响力这个方面的迅速增长，对吧？至少是中国"一带一路"迈向一个比较稳步增长的一个状态，所以呢，使得美国原来认为就是一个中美双边的一个关系，是美国的这个所谓世界全球的领导角色。没有得到调整，但是这一次呢，中国是展示出来，它不光有这个挑战的野心，还有或者雄心，还有这个挑战能力，所以对美国来讲，这是成为了一个战略转变的一个背景。那么另外一方面呢，就是一些过去所有影响中美关系的，包括台湾问题、香港问题，还有这个人权呐，还有包括甚至这个意识形态的过去很多年都不存在的问题，或者说淡化的问题。由于没有这些，没有中美关系这种压舱石，友好的力量不够强了，所以这些问题呢，各种各样的人都会起来找自己的。那么亲台的人呢，就会在推动美台关系的变化，或者是推动台湾能够有更大的这种。那香港方面也是这样，所以我觉得这里面要看到这个变化呢，疫情只是可能把这个关系给更加增加了一点。而不要把它看到说啊，我们原来挺好的，原来好像只有一个贸易有问题，不是的，中美关系在往下走，这个是一个比较长期的过程。要说中美关系的紧张，那包括这个军事关系的紧张，也有各种各样的方面，每个阶段都有一些很大的问题。所以呢，我觉得这个回到我们刚才说的元首外交之间这个联系还是很有必要保的，就是说中美之间。现在要开始斗是很容易的，因为有无数个方面大家互相都不喜欢，而维持中美关系的东西呢是非常薄弱，很多东西没有合作的价值，不需要了。还有呢，就是有一些这种所谓竞争性的东西慢慢开始在孵化，所以中美关系的前景呢应该是不应该很看好它啊？那当然，这个前景看好呢，就是说想回到当年那种中美关系非常友好的那种状态恐怕比较难，但是呢，会不会打什么冷战啊、热战等等等等，我觉得这个是一个两国大国关系中间必然要经历的，这个要双方去不断的试探摸底，来看看对方可以承受的这个范围。是这样，这个中美关系呢，很多人在分析来讲呢，好像已经倒退到，或者是自八九，就是
和八九年差不多少吧。但是中国现在面临这个一个外部环境呢，就是和当年八九年差不多少。但问题是这样，因为中美两国毕竟呢，这个相隔遥远，在这个地缘政治上呢，只是就是说美国呢，它只能是可以插手。所以呢，但是也有人担心呐，这个两个大国会不会在这个地缘上直接发生冲突，所谓的热战？那最近呢，这个其实因为疫情呢，这个把这个南海上的一些这个动作呢，就是说菲律宾也好，越南也好，又开始宣示主权了。当然了，中国在南海的问题上呢，建岛是一步步在推进。那美国离得太远，再加上这个海军这个几艘航母啊也好，都有病毒了。所以这个你觉得中美未来的一个冲突点会不会在南海有一些小小的这个摩擦？这个有没有这种可能？摩擦可能发生的地方很多，就包括它美国的这个所谓示范它的航行自由，经过台湾海峡等等等等，就是说都有可能，很多的地方都有可能。这就是为什么美国的军事交流，中美之间的军事交流机制没有彻底阻断。只不过他们高层的会晤呢间断，但是他们的军事上面的这些方面呢，还是基本上保持了一个。大家在南海问题上呢，我觉得是这样。应当比较客观的看呢，这些年来，看上去美国在南海更加的嚣张，但实际上中国在南海的这个是步步为营，扩展了自己的这个对南海的利益和主权的这个宣示或者说是控制。所以呢，这一方面呢，就说谁占先机。我觉得，如果是很客观的在那里看这10年来，或者说 Trump 上台以后这些年来，不见得美国是在这个占上风的一方。那实际上，中美之间引起冲突的可能更多的会来自于，不是在南海，南海就算是有冲突，也是可以控制的这种冲突，因为没有任何人会把它作为一个。就说是去真正去争的一个什么东西，美国不可能。如果美国不可能为台湾付出这个一个和这个中国打核大战的，更加不可能为越南宣称的几个小岛或者菲律宾宣称的几个小岛礁去跟中国打一场这个大的战争，这是不可能。冲突是有可能，但是真正有意义的这个军事上的冲突，要应当还是看在这个像台海朝鲜半岛啊这一方面。这些是真正有可能发展成一个上规模的冲突的这样一个环境。对，这个，反正我们美国的华人呢是非常关注这个中美关系了，因为中美关系的变化呢，可能和我们在美国的华人的切身利益呢有关。所以今天呢，我们非常感谢汤米先生为我们这个对这个中美关系也好，对总统大选也好所做的精彩分析。谢谢汤先生，谢谢观众。谢谢，谢谢大家。